好像，也今天这个阳台的温度特别适宜呀，有点阴天，虽然有点闷，但是温度只有将近30度，挺好的。好了，你睡你的，你睡你的，我就看看你干啥呢。我看你咋，你像个引路的似的，老是得跑到我前面呗。你在带着我的镜头啊，带着我的镜头走。果果，果果，果果，看，知道你听到了，耳朵也得动一下嘛。他整的像不在服务区似的。英俊，英俊，英俊。胖虎大爷也过来了。趴着吧，趴着吧啊！下雨打雷，你们就进屋啊？什么你们害怕？今天暴的有雨，尤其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！英俊来，哎，欢天喜地就跑过来了，知道梳毛舒服哈？给、哎。不干，君，哎，冲镜头，冲全国亿万的粉丝儿，亮出你性感的小胡子。来打滚儿，哎，翻身，对，你瞅大帅呀，又搞那唱歌，一天呐，这选秀节目太少了吧？这家伙不愿意，没地方施展。大帅送去参加英国达猫秀，中国好猫生。英俊，你说中不中？英俊说中。哎，别打架啊，亲一亲，来个 kiss 啊，都行。不输了，有请。英俊，千万别挑衅大帅的底线啊，因为大帅是没有底线的，过来了。大帅呀，你给我买一个能别在胸前的那种相机吧。手机不好拍你，一个手拿着手机，完了，一个手还得给你梳，老看不到你的正脸儿。你看，大帅说我的正脸在这呢。英俊呐，是不是大帅又往外边尿点什么玩意儿，一氧化碳、二氧化硫啥的了？你还不愿意了？红英俊可去那闻去，是不是你又尿外头啥了？还不愿意？你瞅着嘴不浪叽的，英俊表现很异常，咋了？英俊，挠什么呢？大帅，你的表情老像做贼了似的。实际上，你可能已经占山为王好多年了，陶醉了。大帅，是不陶醉了？不许陶醉。夏天不，夏天不，太热了，少喝酒。不许醉。拍拍你俩一起拍。英俊，你俩在一个镜头里呢。要不你看，英俊在那秀大长腿都看不到，大帅去看看英俊秀大长腿呢。那是金华火腿，金华火腿，不是金华火腿啊。北京那是烤鸭，咋了？成家站起来了。
嗯，